来了来了，你们要的双层来了啊！而且这个不光是 SUV 可以用的双层，也是很多 MPV， 包括没有挂点的这种 SUV 可以用的双层结构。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这个是我们给蓝山做的一个置物架，它那个车是 SUV， 但是它前后左右都没有那个隐私帘的挂点卡槽，所以说呢就做了4个腿儿。这个方式呢也可以给别的就是车尾后边没有隐私帘的朋友做一个借鉴，就是你不介意这个地方落下来支腿的话，就可以用这种方案来解决。这种做法呢它就非常非常的稳固了，非常非常的稳啊！这个受力因为它是用脚支撑的嘛，所以它的结构非常的稳定。然后它这个呢也是一个双层的结构，拉开之后呢就是一个2层，然后这个桌子是可以取下来的，也是可以前后拉的啊，这个抽屉是可以车头车尾都可以拉开的。然后还是啊，我们在取这个桌子的时候，它是不用把这个相当于是滑轨卸下来的。因为这个卸滑轨其实挺麻烦的，大家可以去家里把自己的抽屉卸下来，然后再把它装回去感受一下啊。然后我们还是用的这种卡扣，我们换了一种这种塑料件的卡扣的话会没有异响，然后也卡得比较紧，也比较方便。然后4个卡扣一台，这个桌子就取下来了。我们其实有好几种桌腿，这种桌腿呢它是铁的，它的优势呢就是它的稳定性比较好一点，然后但是它也有缺点，就是它行车的时候会有一点异响，因为它是从这个地方它是折叠下来的，它是用这种方式把它合下来的，所以它这个地方的话它就一定是有缝隙的，有缝隙铁对铁它就一定会响。然后这个东西的话呢就是所以说我们建议呢就是你行车的时候你就把这个杆子取下来，因为它摘的也很快嘛，取下来放在旁边就好了。还有一个呢就是关于这个双层的厚度啊，就是这个厚度呢我们一直跟大家说的是8厘米，然后这个8厘米呢是从这个上面到这个上面的，没有单独去算说我第一层这个到这个地方它是多厚，因为其实下面的话它是会影响的，它不管是桌腿还是滑轨，它其实是都会有影响高度的，只是说很多朋友说我脚放在中间我也感受不到，所以说他不去计算。但是因为我们本着负责的原则啊，给大家的都是最厚的一个尺寸，就是我会给你最大的一个尺寸间距你去判断，然后这样的话就会有一些富裕，不要把空间卡那么死。关于这个2层桌子的结构呢，我们也还有很多新的想法，感兴趣的小伙伴呢可以关注我们，下一次给大家看一下我们新研发的一种新的桌子的模式，看看是不是你想要的。